越优秀的人越是低调，与阿宝用假农民身份欺骗观众被封杀不同，同样出道星光大道的王二妮却鲜见负面新闻，而是稳定发展自己的事业，细心呵护自己的家庭，成为演艺圈的模范，更是那些为了红而绞尽脑汁的所谓草根歌手的照妖镜。演艺圈和娱乐圈在中国是个奇葩的存在，在资本的包装炒作下，这个圈子藏污纳垢。最近轰动半个中国的郑爽代孕偷税漏税事件就是真实写照。要在这个圈子里混下去，在名和利的选择上就要做出选择。有些人想名利双收，最后落得一个身败名裂的下场。王二妮显然对此看得透彻。成名后的王二妮迅速成婚成家生子，被一些自媒体解读为退出演艺圈，实际不然。今年以来，王二妮十分稳定地更新着自己的微博状态，频频出现在各种演出现场。不同的是，王二妮参加的演出活动都是一些官方活动，而非那些娱乐性质的演出，与主流文化价值观的无缝对接，让王二妮的路走得沉稳且踏实。另外，王二妮现在正在努力宣传陕西民歌、陕西文化，这些演出和宣传活动进一步奠定了王二妮民族音乐歌唱家的地位。王二妮的事业稳步上升，虽然不能说她是一线歌唱家，但是至少在中国演艺圈占有一席之地。更难能可贵的是，她被贴上了关中文化的标签，成为中国一方文化的代表者。为此，王二妮也荣誉缠身，她是北京歌剧舞剧院国家一级演员，中国音乐家协会理事，陕西省政协委员。1985年，王二妮出生于陕西榆林一个普通的农民家庭。在很长的一段时间里，王二妮家的生活比较贫困，放牛养鸡、洗衣做饭、下地除草，这些活她都干过。真实的农民身份和务农经历让王二妮身上具备了朴实的性格，对名利也没有过分的追求，这都为他后来成为歌唱家奠定了坚实的基础。广阔的陕北孕育了粗犷的陕北民歌，王二妮接受了这种民歌文化的熏陶。更令人羡慕的是，他从小就有一副好嗓子。王二妮就这样一边干活，一边跟着乡亲们学习民歌、扭秧歌。父母是王二妮成功路上的第一个贵人，因为知道自己有唱歌的天赋，王二妮萌生了走演艺路线的想法。父母狠心卖掉了家里的毛驴，把她送到了专业的艺术学校学习。在农村，王二妮的父母能做出这样的决定，确实不容易，而且难能可贵。1997年，王二妮走进榆林市百花艺术学校，进行了2年的专业戏曲舞蹈学习。学习结束后，凭借着出众的能力进入安塞县艺术团。随后，王二妮在陕西省逐渐闯荡出了一定的名声。如果王二妮按照这样的路子走下去，或许她仅仅能成为一名普通的歌者。人生的转折点在2007年到来。这一年，22岁的王二妮登上了星光大道的舞台，并且进入总决赛。此次，王二妮正式宣布出道，成为中国演艺圈一颗冉冉升起的星星。王二妮的从艺之路非常顺利。2014年，她还搭档阿宝登上了央视马年春晚，演唱了一首《张灯结彩》。2016年，再登央视春晚，演唱《山丹的花开红艳艳》。出道后，王二妮已经推出《我从西边来》《丰收中国》等专辑。走西口就是小编比较喜欢的王二妮的一首歌曲。王二妮还在电视电影中小试牛刀，得到观众的认可。眼看就要大红大紫，王二妮却突然放慢了自己的成名之路。2014年9月，她与自己的经纪人李飞结婚，并且离开北京回到陕西生活。王二妮坦诚，之所以离开北京，是因为两人无法实现在北京买房的愿望。风头正红的王二妮居然为北京的一套房发愁，这与我们对娱乐圈的认知完全不同。郑爽一部电视剧就拿6000万的片酬啊，看来王二妮这种不靠颜值纯靠唱功的歌唱家并不是资本追逐的对象。离开北京的王二妮并没有放弃自己演艺事业，尽管在2019年其因为产子离开舞台好长时间。时至今日，王二妮依然以陕西民歌的代表人物活跃在舞台上，只是她的唱功更加老练，追求的价值观更加正能量。正是因为王二妮如此沉稳的表现，才成为那些翻车草根歌手的照妖镜。草根一夜成名的例子非常多，但如王二妮一般坚持下来的不多。同样出道于星光大道的朱之文，尽管人设还未崩塌，但是负面消息一直缠身，特别是急于为儿子娶回家一个心机儿媳妇儿。
儿媳妇又急于利用她的身份捞金的作为，让人们逐渐对朱之文生厌。恐怕在不久的将来，朱之文也面临人设崩塌的危险。曾经的草根传奇阿宝更是让人唏嘘，阿宝一度风头无两，甚至都盖过了凤凰传奇。成名后的阿宝到处商演，赚钱赚的那倒是一个欢乐，然而阿宝却毁于自己的谎言。阿宝在舞台上一遍遍地声称自己是农村歌手，没有接受专业训练。网友用事实爆料，他不仅不是出身农村，而且还是被资本包装出来的一个艺人成品。阿宝的歌唱事业戛然而止。另外一个让人可惜的就是草帽姐。来自灵溪的草帽姐唱功也非常不错，从星光大道出道后还出了自己的单曲，但是成名后的草帽姐却飘了。离开农村在城市里买别墅，其实这也无可厚非，但是她却承诺捐助希望小学，而迟迟不掏钱落实。另外她还在微博上不断的炫富，终于引来了观众的厌恶，断送了自己的演艺生涯。时间是检验人品的最好工具，大浪淘沙，经过时间的淬炼，能站到最后的都是优秀者。当王二妮频繁代表国家在海外演出的时候，不知道阿宝作何感想。当王二妮的王二妮助学基金会办得有声有色的时候，不知道草帽姐羞愧不羞愧。王二妮人朴实，歌自然，她的人和歌都带着陕西人的淳朴和古厚之风。新华社这样评价王二妮，她从人民中来，质朴是她的人格底色，她的音乐与人民同在，为人民歌唱，用来源于人民的音乐回馈人民。她扎根于中华文化沃土，民族性是她音乐的灵魂。他个性鲜明地演唱中国风的音乐，彰显民族特色和民族风格。新华社这样的评价，我们就不用多说什么了吧。